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持人肖峰，欢迎您来到环球聚焦的节目。今天我们邀请何维律师跟大家聊一聊目前我们美国，特别是我们加州有几一些比较重大的事情。当然一说起美国重大事情，大家都会想到就在这个星期，我们的总统 Donald Trump 先生在众议院遭到了弹劾。注意，不是总统被弹劾，只是在众议院通过了对总统的弹劾。总统要不要被弹劾，要等明年参议院最后的投票结果才来决定总统是否被弹劾。但是这件事的影响还是蛮大的。怎么看这件事情？是按既定演出剧本的演出，还是说真的我们这位总统有麻烦呢？今天我们邀请何维律师为大家做精彩的分析。何律师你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们好。毫无悬念的，民主党所控制的众议院尽管跑了两三票，但是还是没有悬念的通过了对总统的弹劾案。但是依照美国的宪法，弹劾是不由众议院说了算的，人事问题是由参议院说了算。换句话来说，那就是明年参议院最后的投票结果才是总统会不会被弹劾。所以现在很多文章的标题是不对的，什么第三位在历史上被美国被弹劾的美国总统，不对，第三位被众议院所弹劾的总统。第一个问题请教您，民主党似乎赢得了胜利，可是看不出民主党有任何高兴的，为什么？因为弹劾它分成两个步骤，一个呢就是说通过众议院它正式投票通过我们进行弹劾，对，然后呢这个弹劾的结果呢要送到参议院，就是我们所谓的高院，高院要2/3的票通过以后，正式通过以后，这个门槛很高的，对，那么这个弹劾才算是真正成功。那么成功之后，总统才有可能被赶出去，赶出白宫，被真是撤职，因为弹劾而撤职的总统。那现在的话呢，我们的万里长征走完了第一步，众议院已经毫无悬念的通过了，现在送到参议院。但是大家都知道，参议院的话呢是保守党，是，对，是保守党，是共和党，共和党控制的，对，为多数的。所以现在按照保守党的这个多数领袖那个 Mitch McConnell 他说的话，就是说，我觉得现在要成功的可能性是很小很小的，我几乎看不到任何的可能性能够把我们的总统先生从白宫的宝座上把他赶走。也就是说 Mike McConnell 他已经明确地表示了，在这一次弹劾案中，其实他一开始就明确表示他反对这个弹劾案，他认为说你这个根本就是一个明知不可为而为之的一个行为。当然了，在众议院表决之前，民主党的少数党领袖，在参议院少数党领袖舒曼也发表了一个讲话，他无非就是呼吁参议员们，请你们拿出道德勇气，请你们勇敢地投下这一票。当然不知道未来程序怎么样，问题不在这儿，问题在这儿说，其实民主党很清楚，这一步是非常非常困难的。先不说你的弹劾的基本的这个框架和基本的这个法律的理由是不是充分，这个见仁见智，但是起码从目前的政党形态来看，要想完成对总统的弹劾几乎是不可能。为什么民主党明知不可为而为之？为什么？很显然，这个政治目的、政治原因高过这个实际的原因。在一开始大家就知道，至少民主党，我们的以那个 Nancy Pelosi 的我们的众议院的这个院长 Speaker， 对 Speaker， 他就知道就算是众议院通过了，那么送到参议院，因为参议院目前是保守党占多数，所以要得到3/2的票，得了67票的话，这个可能性是微乎其微的。除非有一些共和党员本着良心，本着国家利益高于政党利益等等等等这些比较高尚的品格的话，他们把个人利益放在一边的话，做出一些让人惊讶的举动，那除了这个可能性以外，如果是正常情况下，那拿到那样67票的高数票的可能性是很小的。但是民主党还是要这么做，为了2020年大选。说白了，其实醉翁之意不在酒，也就是说我明知道我弹劾不了总统，先不管这道理有没有充分，但是呢，通过一个弹劾案，起码让民众感觉到说，你看没有，共和党
就是要阻止对一个犯了错的总统进行弹劾。共和党在保卫这个总统，无非就是为了明年的大选，甚至可以说的更加的露骨一点，民主党对大选本身的期待并不是特别高，而是说希望明年即便共和党赢得了大选，民主党希望能够控制两院。因为民主党对不能控制两院几乎所有法案，要么你跟共和党好好商量，要么就根本就不想过，因为共和党控制的参议院。所以这就是美国政治，美国政治最有意思在讲三权鼎立，但是三权鼎立的结果在大家今天发现问题也在很多的情况在出现。我的问题是，既然是为了明年的大选，您认为民主党推动这样一个弹劾案真的有利于民主党明年的大选吗？如果在这个弹劾的过程当中，我们很多的听证会，尤其是在中央的听证会，我们都我相信大部分的观众朋友们都听过了。那你可以通过整个这个听证会的过程，确实揭露了一些相关的这个信息和事实。这些揭露的信息和事实确实是指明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的总统在做总统期间确实是做了一些他不该为但是有瑕疵，毫无疑问是有瑕疵，而且有的瑕疵还比较大。比方说这个乌克门的这个事件，你见着总统的宝座，你拿起电话给外国的领导人打电话，为的就是要你帮我调查自己的竞争对手，拿着这样的涉及到人家这个国命关天的这样的一个经济援助，这样的事情不光是 Donald Trump 总统不应该做，那以后的总统，美国总统也不应该做这样的事情。那做了这样一个事情的话呢，整个一个弹劾程序启动，我们可以叫做说杀鸡给猴看，咱们杀一儆百，立下这样的一个先例，下面的总统请你们以后不要再这么干了。这个呢其实是对保护这个司法系统的这样的一个完整性，保护国家的这个宪法的一个完整性，我觉得还是有一定警示作用的。起码这样一个推动来讲，对总统，尤其我们这一位恣意妄为的总统，起码是一个警示吧。所以他在弹劾案中两个重要的议题，其中一个就是说你在利用你的政府总统的职权为个人的 political benefit， 他认为说你图谋了你的政治利益。但是我想说的另外一个方面，原本这件事情如果说仅仅是私下调查没有出来的话，不管我们 Donald Trump 未来怎么去利用他所从乌克兰取得的资料，但是我们现在民主党声望最高的总统候选人 Joe Biden 应该不至于像今天这么尴尬。不要忘了在第一时间那张照片让我们这位 Joe Biden 伤害不小，一开始说哦，我不知道我儿子的事情跟乌克兰毫无关系，刚说完这张照片就被 post 出来，他和他儿子和乌克兰的天然气的总裁三人一起合影。所以原本 Joe Biden 可以顺利的成为民主党的总统候选人，现在看来我们 Joe Biden 未来的总统之路看来不那么顺畅了。所以有人说是民主党党内的人不想让 Joe Biden 成为民主党的候选人而为之，有点阴谋论，说实话让人难以相信，有可能吗？我觉得各种可能性都有哈。那我们也没办法真正的接近华盛顿这个城市，然后知道这里面一切的内幕。没错，但是我觉得不管怎么样，叫做龙虎相斗，两败俱伤。那我对，那我们现在两大执政党现在把这个国家的利益和民众的利益先抛在一边，大家就是为了这个谁来做总统，哪个政党的这个代表人能够做总统，斗得一塌糊涂的话，那这个最终的利益受损的其实就是国家利益，受损的其实就是民众的利益。还有一个所谓中国人讲这个水至清就无鱼，人至察呢就无徒。那我们想到了那个阶段，像在做了拜登和总统，当了 Trump 总统这样的一个阶段的话，他们身边的每一个群僚，那个阶层的每一个人不可能做到那个阶段是干干净净，没有犯过任何瑕疵，没有犯过任何过失的。那么这个过失怎么去处理，是小范围处理还是大范围处理，还是像现在这样举国弹劾，举国民众全部都观察我们的 Donald Trump 弹劾。那么这个其实放在不同的环境，不同的结果会是一样的。我作为一个职业律师，
我就知道像 Donald Trump 总统所做的这些事情，如果是放在一个普通的美国民众身上，包括我们比方说市长或者是我们的这个州长，如果是这样的一个环境的话，他去参加一次非常 fair 的一个那个 jury trial， 就是大庭陪审团的话，他根据现在已经被揭露的这些信息和事实和证据的话，他被定罪的可能性是很大的，如果是通过正常的法律途径。但是因为你现在放在一个完全两党对立的一个政治环境、政治舞台上进行演绎的话，进行博弈，那么这个结果如何就不知道。但是至少可以看得出来，现在两党因此这个他们的第一候选人、这个前锋的领跑人都他们的形象都大大的打了折扣。所以啊，这场民主党所推动的弹劾总统案到底对民主党2020年的大选有多大的益处，或者说能对共和党，特别是当了 Trump 总统的连任之路有多大的影响，其实还有待观察。当然了，就像 Nancy Pelosi 讲的，他说我们要推动的是一个正义，是一个法律，是一个司法正义的这样一个案例。政治人物有时候讲话确实有的时候，为什么有人说相信政治人物讲话就相当于相信卖二手车的 salesman 讲的话一样，这 说实话在美国老百姓的这个口中的声誉确实有点打折扣。但是重要的是我们怎么看这件事情，我们先休息一下。